故意犯错再道歉是最恶劣的行为。有其他的公司真信我你的表现，追得到没有诚信四个字。设计出商品第一名的设计师在这边拖地，你说 LaSalle 是不是超会买木人才的？李淑芬，玻璃一定要亮到让客人会撞上去嘛。今天晚间11点，必胜练习生就在东森超市33频道。